好，开始了。你应该买个脚架，对不对？不用就买行车记录器戴头上哦。戴着安全帽，哎呀，然后这样。头上还是开到，那你摆头还跟着那个。我刚想到应该可以集这个脚架，然后就可以不用动了，这样手好酸哦。所以我们3个要轮班吗？要。尤其是你，我觉得你要轮成2节，对吧？那个，我们2个轮1节，他轮2节。我手都这样了，你要叫我拍？看不住。算了，不好意思。等一下，这有点太暗了，你自己看。走一个，来个，来球，好球，来手打开，要讲话啊。关门！其他先走了。来鸟球，好球！
哎，退防啊！不要一直要出球，直接退，不要去，不要捞。关门再快一点，关门，你看关门快一点。你刚刚还没开的，对吧？快点关掉。对啊，关门快一点。就，1、2、3，开始。哎，退防啊！要退防啊！他们后面对呀，反正先他们在这个不然刚我输住。说好1、2、3，明天。都打开讲话。先退哦。都打开讲话。有！打掉！好球，没角球！好球！小鸟中了。哎呦，对，我看到了。
进，手打开就好，手打开，手一波，手一波。手打开。球！来呀，手打开，脚摸，跟着做。有了。好球！哇！手打开，脚摸。外线要对啊！好球！后球！走开！外线要对啊，要跳啊，外线要跳，要对。有。好球！节奏控制一下，不要打。你如果拿球进攻，就不要打快，打阵地战。如果慢的话。
那个9号一定要走，9号一定要走，他会走，9号一定要让中的9号一定要好球！然后底两边要守好啊，底两边要守好。然后1有3，第一节不停表，直接到。OK，哎，第一节还是第一节？前3节都不停表。这是第一节。你说打这么久，第二节打这么久才第一节，差不多是3分。不要紧张，高比下半场高比先下。高比到口中了，后面就上。高比，球运好。今天的球有点不习惯，知道。软一点。下半场球不要运好，球不要一直掉。然后你机会又上。你今天手感都不错，有机会就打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然后切分的时候，不要差3分啊，15、18。然后加油加油！以后会那个高的。加油，快点！他会一直往前，可以靠他。 1、2、3，明天去！他会一直靠。9号要6号要守啊！小白棋犯规了，3次、2次。不急，走，6号6号，太大力，走，其他人走。你先不要，就是这样。
剩一次再调。好，承认，你待会拿球的时候，直接让直接让他拿，不要间隔一个人，不好，间隔一个队友，看到人，直接在我就直接让对方拿。没有很粗，没对会场，左边是吧？因为昨天有人说2次，因为昨天题目那个推特上面写2次，啊上面要写以FIFA现行规则，然后我就跟大卫讨论。第4节可以讲，中间不要，他们的这个一开始有一点太密太久，不要太久，不要像之前把中站占一半就好，中占一半就好。我有跟他，中间跑掉，中间跑掉，中卫是谁跟他拿球？1、2、3，直接。走一个。不是，可以啊。
我原来很久，走走。1、2、3，预先。先退！前面有！好球！走！一球！我干啥？手打开，抢握，直接抢握。打了！好球！小派可以吗？小派，跑起来！回去！先走！退防！好球！慢些，守住这一波。快点！好，那边。
走了走了。走了，打掉了！打掉！防守！进攻了！守一个！2分钟。1分钟哎！连上去。轮到上去。好像剩1分多钟了。手机暂停，啊？大表多少？1分半。那你们？暂停。没有事了，再打回去，我们打掉了，然后再上攻。高明帮手，然后瑞来打，打一个出来接，然后绕过来，两边都可以分，然后找不到人分之后开切分，切再分，两边准备好，我要击球。没有就犯规，先抄球，没有就犯规，然后违反了。好累。没有，抄不到就直接犯了。老师，2分钟了。好，很快，这是结了，是不是？对，不是这么1分半。慢了，慢的啊！走，还有！打掉！犯规你不包？
后攻篮板啦！换人，刘东发呆换人。停下来，停下来！结束了，结束了。两个。大表30秒。5个5。他在干嘛？进攻时，9、8、7、6、那么远啊！那么远啊！10秒，守一个，还是要守。6、8、守！ 7、6、5、4、不要放歌，守。 2、1。对。哎，刘志，你这样好了吧？刘志，好了吧？